哇，这就是传说中的雪吗？真是洁白无瑕又沁狗心脾呀、啊！真好玩，根本停不下来。我就是爱滑雪，别让我停下来。如果没有雪的话，洗澡也是很好的解锁方式哟。这就是园长给我们建的水上滑滑梯，还是挺好玩的嘛。对了，我去叫上小伙伴一起来。当然，也不是所有的小伙伴都能和谐相处。旺财，你松嘴，这是我的衣服。就凭你这小身板也想和我抢，自我靓丽，我分分钟就能把你甩到一边去。虽然我身板小，但我决心大呀。行，咱们走着瞧，别说我欺负你。我说你这狗子怎么这么难缠，不就是件衣服吗？我大狗有大量，让给你。谁让你让了，咱们都是凭本事说话。哟，这咋了？跟男主人吵架了？我以后都听你话，以后再也不捣蛋了。别哭了，快起来。来，给你，起来陪我玩吧。来嘛，玩球球，主人。咦，主人，你是在笑吗？你终于了。结婚前我们总是相拥而眠，结婚后比比谁的睡姿更奇葩吧。结婚前你总对快餐食品不屑一顾，结婚后减肥什么的还是靠边站吧。结婚前你们总是看同一个节目，结婚后我的电视我做主。结婚前总想一起散散步约个会，结婚后就这样宅在家里看电影也是一种幸福。